时隔六年，苏慕慈将我接回皇宫，昭告天下我是他爱而不得的白月光。可当冷宫燃起大火，他曾经最受宠的妃子变成一具尸体后，苏慕慈疯了，他不听不信，将我扔进蛇窟里受食身之痛。我才明白自己不过是他和宠妃打情骂俏的棋子，只是这次苏慕慈玩脱了，因为我重生了。重生在苏慕慈接我回来的那日，以蛇信子发出的嘶嘶声分叠在一起，侵占了所有感官，被扯咬的肩膀再次传来剧烈的疼痛。我猛地从噩梦中惊醒，余悸未定，我踢开了被子，警惕地看着床的四周，意识到我只是梦到前世的结局时，悬着的心才重重落下。这是我重生的第四个时辰，四个时辰前我刚刚结束奔波之苦，回到了淮国。大淮帝王苏慕慈用了半幅皇后仪仗来迎我，他还特地候在宫门前将我亲自带回金銮殿。金銮殿里，苏慕慈怜悯地抚摸着我的脸颊，潸然泪下，还以为此生都见不到你了。他前世也是这样深情的，骗过了所有人，也包括我。死前我才反应过来，我不过是苏慕慈和宣妃调情的一环。苏慕慈的后宫里仅有宣妃一人，他登基立妃的时候我还在夏国当人质。六年前淮国战败，割城池送质子，当时被选为质子的人是苏慕慈的胞弟宋景歌，而我这位长弟姬身为先帝的眼中钉，则被下旨伴随宋景歌一同前往夏国。消息一出，满宫哗然，在众人眼里，我身为宠妃的女儿，自是金贵无比，无端被送去为质实在是反常，可唯有少许人才知道我身世的隐秘。我娘是贵妃，可她是在已经成亲嫁人之后才被先帝强夺过来的，那时她已经怀上了我。在我未出生时，先帝就想将我扼杀在腹中，但我娘性子刚烈聪慧，硬是护住了我，将我平安生下来。名义上我是皇长女，这芥蒂在先帝心里是抹除不去的。后宫里诞生的第一个孩子竟是他人血脉，杂种一个，先帝亲口说，我娘只能强忍着。我被生下来的那一刻，彻彻底底成了他的软肋，继承了帝姬，先帝自然不会苛待我，他也要颜面的。旁的皇嗣是如何娇贵的养着，我也不会逊色半分，甚至还有余力接济落魄了的苏慕慈，因为生母不讨先帝喜欢，甚至是厌弃，苏慕慈变成了皇子和帝姬们在闲时取笑作乐的对象，我心有不忍，会帮他。渐渐的，苏慕慈看向我的目光里，感情越来越炽烈。苏慕慈是知道我的身世的，有一日，他的眼里充斥着浓浓的野心，幽声笑道：“是不是只要当上皇帝，我想做什么都无人能拦了？”我那时并未放在心上，问道：“你要做什么？”“娶你，与你长长久久在一起。”我依旧当他说笑，嗔道：“你罔顾人伦。”苏慕慈也只是轻笑。直至我被送去夏国的第二年，淮国突然传来先帝暴病而亡，苏慕慈登基为帝的消息。短短一行书信，不知掩盖了多少血泪。我为苏慕慈高兴，也为我娘松了一口气，她终于摆脱了那恶魔。可我后来却听说，早在先帝驾崩前，她就已经死了，而我一直蒙在鼓里。知道时，我彻底没了盼头。偏偏这时，苏慕慈逼迫夏国归还两位人质，他费尽心力，终于练出牵制夏国的手腕。三，苏慕慈前世就有立我为后的意思，可直至那场大火燃起前，他都没意识到，其实自己最爱的人是宣妃。宣妃入宫三年，却不是什么娇花温玉，而是烈驹，性子跋扈乖张。因此宋慕慈总说他难训，宋慕慈亲自下厨为我做羹汤时，宣妃气得直接闯进我宫里，把汤碗掀了，然后同他对骂。宋慕慈为我绽放了满城烟花时，宣妃用他亲手为自己戴上的同心簪割了腕，吓得他在床边守了一夜。宋慕慈和我说宣妃孩子心性，让我不要见怪，末了他还说是自己平日太过纵容他了。可我同宋慕慈说，夫妻间打打闹闹也是常有的事，说不上纵容时，他却勃然大怒。宋慕慈说他心里认定的妻子唯我一个，绝不是宣妃。我有些被吓到，宋慕慈安抚般摸了摸我的脸颊，让我以后别说傻话。但宣妃好了之后，他们依旧还是对欢喜冤家，旁人瞧着是吵闹，可那里总归是恩爱的。直到宣妃把宋慕慈准备的侧后礼服给剪了个稀碎，才真正惹怒了他。宣妃被囚在了冷宫里，满宫震动，人人都说宋慕慈为我做到这种地步是爱我入骨，他就是用这般深情一步步诱我逆进温柔乡，使我渐渐淡忘在夏国屈辱的度过的六年，淡忘他父亲对我们母女犯下的恶行，更让我变得不够警敏。宋慕慈对我的心意其实早已出现了细微的裂缝，那时我在他面前翩翩起舞，他突然把我搂到怀里，与我喝交杯酒，还问我舞技怎么大有长进了。我同他说了一些为人质时的事，无非是我被逼着像教坊司的舞娘一样为那些王公贵人助兴，宋景哥会闯进来打断我的难堪，可他第二日也会迎来更激烈的欺凌。我说这些时，宋慕慈凝视着我的眼神里满是悲悯，可我那时更该注意到他在放下酒杯时迅速掠过双眸的一抹失望。他失望什么呢？失望于皎月跌落凡尘任人践踏，可是谁打的败仗，又是谁下令将我送去做人质的。四，我重生回来，想起前世种种，才明白宋景哥在回城时为何千叮万嘱我不要提起任何为之时的事情，哪怕是宋慕慈。他说，可我如今虽明白，但那又如何，要我假装成从前高高悬于天的长帝姬，好继续让宋慕慈将我置在心尖上，可他的爱又价值几何呢？会让趟过我身上的毒蛇少一条吗？我愈发觉得可笑。可宫女将我被噩梦惊醒的消息传到了养心殿，不到一盏茶的时候，宋慕慈竟匆匆赶来了。他一进来，宫人立刻把门关上了，沉闷的关门声提醒着我即将要同宋慕慈独处了。与在大殿上不同，如今在幽静处相见，让我的恐惧加深了一层，愈恐惧愈心烦，让我提不起丝毫讨好谄媚的兴致，
甚至想一把火烧了这里。宋慕慈刚坐下，正要开口安慰我时，脸上猛地出现了一个红掌印，啪的一声落下时，空气都静寂了几分。五，宋慕慈眼里的匪夷所思只持续了一瞬，紧接着他开始慌乱地哄我：地基，你怎么了？你梦见什么了？还是你不喜欢我过来，怕惹上流言蜚语吗？可你不用担心，我已决意要立你为后。我一字一字地说，我也决意不与宣妃共处，我把一切都提前了，逼着宋慕慈二择其一。他最好现在就发现自己对宣妃情深似海，死了娶我为妻的心，省得拿我来当调情的砝码。宋慕慈果然说，可宣妃并无大错，我不能废她。我冷笑地说，那就别再想着娶我。不可能，宋慕慈毫不犹豫地说，这是我的夙愿。宋慕慈顿了顿，小心翼翼地说，帝姬姐姐，你我一切如从前好不好？我沉默着。宋慕慈愈发手足无措，如今正重逢，他待我的耐心还有很多很多。我翻身睡下时，他也没有离开，而是坐在我榻边支招头睡。可宋慕慈身为帝王，该有的机警敏锐一分不少。就在我抓起枕下的刀想向他刺去时，他瞬间就钳制住了我的手腕。帝姬，他悠悠地叹气，你究竟怎么了？我红着眼睛一言不发。宋慕慈抽出我的刀，朝外面喊道，把齐王叫过来。六，齐王就是宋景哥。宋景哥朝着宋慕慈跪下时，抬眼看了我一下，问道，可是又梦魇了？宋慕慈眉梢一挑，反问道，帝姬时常这样吗？宋景哥说，困在夏国时，得时时防着明枪暗箭，才能勉强安稳度日，一来二去便落下了心病，夜里总不得安眠。他顿了顿，陛下是否觉得帝姬的性情变了些？可整日噩梦缠身，不封已是万幸了，恳求陛下担待着。宋景哥说的笼统，可字字真诚。宋慕慈听完他的话，对我更加怜悯了，他整晚都没有走，任凭我怎么撵他。第二日下朝回来，还要给我做安神汤，前世他也是这样亲自下厨为我做汤羹，不知道这次宣妃还来不来摔东西砸碗的。可宣妃应是赶不及了，因为我先下手摔了宋慕慈熬的汤，然后指着他的鼻子喊他滚。宋慕慈僵在原地，脸色惊愕。这时宣妃突然闯进来，他正要发作，可看到满地的碎片时，也顿时目瞪口呆。宣妃没想到我抢了他的戏码，无处出气，便怪我，谁给你的胆子这样对陛下的？宋慕慈皱起眉道，宣妃你闭嘴。我被闹得头疼，说你们两个都闭嘴。一时间宋慕慈和宣妃都屏住气息，惊诧地看着我，我谁也没理睬，转身就走，留下遍地狼藉。气，本以为我对宋慕慈已经足够恶劣了，可他却更加来劲，总是巴巴地找些稀奇玩意来逗我开心。有一日他问我想不想看烟花，我冷冷地回绝不想看，可宋慕慈不依不饶，帝姬，保准和你从前见过的都不一样，随你，反正我不看。烟花散满城那日，我没有去玄武楼，那是宋慕慈和我约定的地方。我躲在废宫里和宋景哥喝酒，抬头可见绚烂的天光，低头就开始推杯交盏。我们从前在夏宫也这样，破落的阴暗的废弃宫殿反而成了唯一能泄尽光亮的地方。宋景哥和我说，礼部最近在和陛下商议一件事情。我迷糊的嗯一声。宋景哥沉静道，许是在确认封后的流程。我清醒了些，懒懒地说，他可真是贱骨头，我都动辄打骂了，还封什么皇后？宋景哥好奇地问，梦魇那晚我就开始不解，你何时这样恨他了？我垂下眼皮开始装傻，是因为他也闹宣妃吗？宋景哥继续问。我含糊道，是吧？宋景哥无奈地笑，好大一股醋味，吃醋吗？可我醉醺醺地走到玄武楼时，看见宋慕慈和宣妃并肩赏烟花时，我却笑出了声。宋慕慈本就有些心不在焉，听到声响时猛然回头，他没有掩饰自己的着急，沉声道，你去哪了？宣妃一听就觉得不对劲，他立刻质问宋慕慈，你在这站了一晚上，总不会是在等帝姬吧？宋慕慈没有接话，径直地朝我走来，可他太吓人，他一来我就想跑。我跌撞的转身，却一个没站稳，从楼梯上滚了下去。八，宋慕慈守了我一夜，我醒来时，他睁着布满红血丝的眼睛问我，你昨夜是在寻死吗？你回来之后一直郁郁寡欢，可我能为你做的通通都做了，究竟如何你才肯放过自己？你死了封后的心我就痛快了，不可能，礼服都已经制造好了，如今只等婚旨一下，你就是大怀皇后。礼服？对，前世宣妃就是把礼服剪了，才彻底触怒宋慕慈的，反正礼服都是要被毁掉的，还不如让我来。深夜我去了储放礼服的地方，月色下的衣裙显得更加流光溢彩，我一二出神，结果一转身看见了同样握着剪刀的宣妃，她这性子两世都没变过，即使我在，宣妃也丝毫不怵，她还是对着礼服举起了剪刀，而我没有阻拦，纵容着她。只是等宋慕慈赶到时，我却承认是我剪的，我扇他巴掌，摔他熬好的安神汤时，宋慕慈都不曾恼怒过，唯有此刻他发了火，你非得这样践踏我的心意吗？那我的心意呢？我质问道，我究竟说了几次不愿入你的后宫？帝姬，宋慕慈掐住我的下巴，全天下都只能顺着我。九，宋慕慈软禁了我，不许我出入，也不许人探视，更收走了我店里所有尖锐的东西，我连晚发都只能用木簪松垮地竖起来，连宫女太监也撤了大半，我这里好似一座冷宫，像前世把宣妃囚起来一样。他现在也关注了我，宋景哥有一日扮成太监进来看我，宋景哥问我，你做了什么？皇兄对你这样狠，我想起前世的那场报复，说还能有更狠的，难不成还能杀了你？宋景哥话音未落，自己就先搏了，也不是没可能，他如今的脾气可捉摸不透了，你说他是从前就这样，还是当了皇帝之后才变的？宋景哥饶有深意地看着我，隐晦地说，
我如今是皇兄唯一的手足了，其余的全死了，夺嫡失败后悉数被杀。我默了默，抬头对宋景哥说，你多保重。我说了可不算。对了，宋景哥从袖口掏出一只出生没多久的小狗崽子，你闷不闷？要不要将养着？我在路上看着可爱又可怜，就捡了。我点头一一回答，闷，要养。可不到半个月，宋慕慈进过来了，他正迫切地想看到我悔恨万分的模样。结果那时我正在逗小狗玩，可开怀了。宋慕慈变了脸色，谁给你带进来的？他沉着脸问。我不肯说，他自己倒查到宋景哥混进来过。宋慕慈把宋景哥抓来的时候，劈头盖脸就责骂他，早就觉得你们两个眉来眼去的，如今更是胆大包天到敢违背圣意了。宋景哥淡定地说，皇兄给他送个解闷的玩意，跟奴才们日日送来饭菜有何区别？宋慕慈冷笑，你倒是有够惦记他的。宋景哥说，记得长姐喜好而已，他从前未去夏国时，一出宫就喜欢捡些小猫小狗来养，就见不得他们孤苦流浪。我温柔地抚摸怀里毛茸茸的小狗仔，却用阴冷的语气说道，可有些野狗是就不得的，他长大之后便要狠狠地咬我一口。宋慕慈听懂了，他失望地问，我救你回来，为你住金屋赐恩荣，结果你反倒恨我是我？不等我回答，他忽然笑了，真是毫不值得。宋慕慈这回离开时把宫门锁得更紧了，只有风能灌进来，可灌进来的风把突然燃起的大火吹得更旺了。火前世也是这样一场大火，带走了宣妃的性命，更让我死无全尸。可现在火烧到了我宫里时，墙上的柱子哐当地砸下来，横在我的去路上。火树跃得又密又高，浓烟进的双眼所及朦胧一片，恍惚间看见一个踉跄的身影不顾火场艰险冲了进来，竟是一个面孔陌生的太监，看着约莫三四十岁的模样，衫服的下摆都已经被烧出火星子，却只顾着给我裹上进了水的一篓破布。他带着我跑出去，最后找到一个狗洞让我钻出去，那洞口很窄，连我出去都吃力。等那太监出来时，耳朵后颈都被擦出斑驳的血口。快走，他小声地催促我，神情焦急，可他却一动不动的。我不知道要走去哪，只是他一直赶我，我拔腿便跑，没多久忍不住回头，仍看见那太监静静地站在原地盯着我，只是见我回头了，他才转身一瘸一拐地走了。后来我躲在宫殿外面的一处角落里，看到众人惊慌失措的救火，也看到只穿着寝衣就潦草地赶过来的宋慕慈，他声嘶力竭地唤着地基，几番要冲进去却被众人拦住。最后一回，宋慕慈怒火中烧，直接放倒了拦他的人，硬是闯了进去。就在这时，我的肩膀被人拍了一下，我回头看，是宋景哥。宋景哥在夜色中拉着我走了很久，一路上躲躲藏藏，停下来时宫廷已在后头。十一马车上，我同宋景哥细细说了那个来救我的太监。我从来没见过他，他不是从前侍奉娘亲的旧人，也没在我宫里待过，可他竟不顾性命跑来救我。宋景哥同样不解，你还记得他的样子吗？记得，我描述了他的特征，又问，你虽然带我逃出来了，可你还会回宫里吧？你如果也消失了，宋慕慈一定会怀疑的，你若回去就找找他，替我赠上恩礼。宋景哥没有应承，他的神情变得十分古怪。怎么了？难道你也不回去了？我当然是要回宫的，得把戏演完，宋景哥说。可我还是瞧出了他的欲言又止，心头顿时泛起了强烈的不安。有件事一直瞒着你，宋景哥忐忑道，那就是你娘的死因，不是自尽吗？他悬梁了，是自尽了，只是自尽前还发生了一些事。宋景哥说得很慢，似是在犹豫。我有些急切地求他，你从不瞒骗我的。宋景哥终于交代了，你被送去当人质，本是永无归期，甚至是要丢命的。贵妃知晓此生和你不能再相见，在皇宫里不会再有任何牵挂，于是只身逃出皇宫，打算与故人远走高飞。他顿了顿，不到半年被先帝找到了，先帝不舍得罚贵妃，于是将气撒在那位故人身上，他受了酷刑就成了宫里的太监。贵妃忍受不了这羞辱，才自缢于养心殿里。要是那位故人是专程冲进火场里救我的，我已经泪流不止，颤着声问，娘在宫里为妃多年，是如何与他认识并相约私奔的？宋景哥叹了口气，面露不忍，贵妃被册封前已嫁作他人妇，那故人就是他的夫君，姓孟，救你的太监也姓孟，所以那人是和我娘堂堂正正拜过堂的夫君，亦是我的生身父亲。他等了我娘好多好多年，以为夙愿将成时，一朝做了废人，永远被困在宫里为奴，哪怕我就在同一座宫里，他竟从未让我知晓存在。我想起他在夜色中静静地目送我逃离的身影，心下窒息地喘不过气来。缓了许久，我呆滞地问道，他刚才为何不认我呢？宋景哥说，换作是我也不认。我看向他，宋景哥缓缓道，这样难堪的时候若不躲着至亲之人，可真是最后一丝尊严也没有了。我默了许久，最后问道，他如今侍奉谁？一直在花房没干什么苦累的活，他年纪大了。年纪大了？是啊，我出生二十一载了。十二，我犹如行尸一般过了许多日，宋景哥自安置好我之后就回宫去了，如今已经从宫里回来。他和我说，宋慕慈那晚在地基宫殿的废墟里挖了一夜，后来连朝也不上了，把自己锁在养心殿里。我听着心里泛不起波澜来。宋景哥还说，宋慕慈在酒醉之后一遍遍抓着他问是不是自己不把工人撤走，就会有人及时发现起火了。我听着心里依旧淡淡的，直至宋景哥说起指使放火的幕后之人，我才抬起头来，皇兄已经查到是宣妃。我没有很惊讶，他性子向来急躁。宋景哥说，从前都是小打小闹，如今背上命案，可不是急躁二字可搪塞过去的。那又如何？宋慕慈这回也该发现宣妃才是自己此生挚爱，什么帝姬什么皇后，
不过是被年少时的情谊迷昏了脑袋。我问宋木慈这次打算关他几天来以示惩戒，宋景哥说宣妃他如今该说他已是庶人了，他被关在了水牢里。水牢那可是关押要犯的地方，进去了不脱一层皮是出不来的，我太熟悉那里了，我前世也是被关押在那里，受了重刑就生一口气吊着，以为宋木慈要给我个痛快时，等来的却是天大的噩梦。我打了个寒战。宋景哥看着我说你不必怜他，他是咎由自取。我想起前世的痛楚竟有些恻隐，宋木慈很会折磨人，有时会不计手段，你帮忙看着些。宋景哥郁闷道，以你葬身火海这事，皇兄现在杀红了眼，相干人等一律斩首示于城墙上，就差处置宣妃了，很不好劝。我冷冷地说，真杀了宣妃他怕的后悔上一辈子。宋景哥说，我瞧着皇兄如今更后悔失去你，那我可更得走了，走得远远的。宋景哥凝视着我沉沉地说，我只怕不能跟着了。我强作轻松的笑道，从前当人质的时候我还真想着若回不来了，你我相伴一辈子也是好的，没想到分开的这样快。宋景哥微笑道，其实我想见你也容易，但我得嘱咐你。宋景哥变得严肃起来，等皇兄有朝一日醒过神来，要找到你也很轻易。我敛回笑意，可宋景哥却说，等他找到你时不必惊慌，还有后路。十三，宋木慈果真找到我了，在我刚去完集市拎着一篮子菜回来的时候同我狭路相逢。他面容憔悴，看起来风尘仆仆，应是日夜兼程赶来的。我捏紧菜篮，忽然很可惜刚买的菜都是鲜嫩的能掐出水的东西，可宋木慈却没有即刻把我掳走。他看着我说，长姐我想喝口水。回到屋子里，宋木慈捧着茶碗如获至宝，他身上那股凌厉的帝王气息忽然就不见了，此刻更多的是无措与狼狈。我问，你的侍卫们呢？他们不够利索，索性甩掉了。我转过身去洗菜，浸在水里的手却微微抖着，怎么这样阴魂不散呢？我洗了多久，屋子里就沉寂了多久。我回头时，宋木慈正静静地盯着我看。你不是信了我葬身火海吗？宋木慈道，宣妃临死前那句话提醒了我，他说总不会连尸骨都找不到的。我尖声问，他死了？死了，宋木慈平静地说，当着我面把脖子割破了。想起前世因为失去宣妃他对我的种种迁怒，我顿时心惊肉跳。你来是找我算账的吗？宋木慈一怔，他说，不应是你怪我吗？是我把你那里变成了冷宫，害你孤苦无援，纵使逃出来了也心灰意冷，不愿意再回去。他这番话听着可情真意切，可落在我耳里却像一团雾，听完便散了。我反复喃喃，宣妃的死与我无关。你怎么了？宋木慈皱起眉，这确实与你无关，是他咎由自取。他一步步地走过来抱住我，试图稳住我心神，我却一把将人推开。宋木慈被猛地一推后退了好几步，可却没有愠怒。他低眉看向洗好的菜，问道，你饿不饿？我给你做些吧，你日理万机的，何必屈身来给我弄菜羹？宋木慈连忙说，无妨无妨，朝里进来没什么要事。十四，饭后宋木慈殷切地试探道，长姐同我回去好不好？我忽然想起宋景哥和我说的后路究竟是什么呢？是宋木慈这一时低头吗？可他看似是在问我，实则随时可以收回这好脾气，将一再抗旨的我送去与宣妃作陪。我正想着宋景哥的话，忽然听到了他的声音，皇兄可让我好找。宋木慈的语气冷了下来，多亏了你把人藏在这。宋景哥平静地说，起码这里没有一把火突然烧起来。宋木慈脸色一滞，而后慢慢笑了起来，你这口齿伶俐的，我拿你还真是没办法，回去之后把舌头摘了吧。我蓦地扯住宋木慈道，我同你回去。宋木慈盯着我，你果真是有够在意他的。我直截了当地说，如果不是景哥，我在下宫都要死十回了。宋木慈沉下气来拉着我就走，经过宋景哥身旁时只警告般说了句，不许再胡来。宋景哥没有理会他，而是问我，你果真要跟着回宫去吗？是，宋木慈冷冷对宋景哥道，何时轮到你说这些？宋景哥一言不发，可我回头望向他时捕捉到了他唇边缓缓浮现的笑意。十五，我意识到不对劲的时候，已经遥遥地看见宋景哥站在高处，他举起弓箭对准我的身躯，仿佛在见前的只是一只猎物，这是要杀了我吗？宋景哥是觉得我背叛他了吗？可今年的信任让我下意识停顿了脚步，竭力地想看清那究竟是不是宋景哥。等我看清时，耳边传来了宋木慈的惊慌的吼叫，让我快躲开。与此同时，剑修的李显剑快人急，利剑直指我而来的时候，宋木慈猛地扑上来挡在我身前，箭头嵌入宋木慈脊背的那一刻，他的心口亦被银簪狠狠刺入，那是我被幽禁时反复一想过的动作。宋木慈的前襟后背顿时被涌出的鲜血打湿，他瞪大了双眼，眸子里满是诧异惊乱。当宋木慈明白我并非失手，而是有心要杀自己时，头一回露出那样绝望的神情。他同我说的最后一句话声音几近哽咽，我总是不明白你回来之后为何这样恨我，我死在蛇窟里的时候也始终不明白，纵使你不爱我了，我也依旧是屡番保护过你的姐姐，为何你能笃定是我害你失去了心爱的女人，还要恨不得我就此下地狱？宋木慈，我也很想问问你这是为何，答案已经问不出来了。我抬起头望向宋景哥，他面目平静，看起来无惊无澜，缓缓开口下了定论，皇帝私寻，途中遇刺，似乎这个结果就是他要的。我突然明白过来，宋景哥说的后路是什么，以我为诱饵杀了宋木慈。当宋木慈眼里只有我安危的那一刻，是半分警惕也没留给自己的，宋景哥便是这样赌了一场。十六，宋景哥当皇帝之后，我父亲被放出宫了，他要回老家去，
我们见了一面，依旧没有相认。我以谢救命恩人的名义朝他拜了三拜，他默默地盯着我看了许久，好像要把模样刻进心里。最后他笑着摆摆手让我快走回家去，像当时催促我离宫一样。可我一直都没有家，前十五载要认一个恶魔为父，后六载流落敌国飘零动荡，如今我真正的家人就站在我面前，可即将也要形同陌路各自散去。后来他见我不肯走，自己先转了身，可我真走了，回头时却发现他也停下来看着，这大概是最后一面了。他要返乡，而我也要踏上路途。从前娘亲在时常和我提起他年少时待过的地方，末了感伤地说不知双亲是否还在，我替他回去看看。这个打算在宋景哥登基那晚我就做好了。在他问我愿不愿意回宫做皇后的时候，我摇摇头说我不可能与你共守宋氏的江山。宋景哥猛地抬起头，神色复杂，宋氏皇族毁了我父母，也几近毁了我半生，两世如此。宋景哥沉默了许久，最后说我们快同夏国开战了，可你放心，从前只是你我二人飘零在外，我不会让千万个你我不上后尘。说完之后，宋景哥就这样放我离开了，所以我才能见上父亲，去了娘亲的故土。我记得在哪里，也记得我娘姓赵，叫赵小荣，家住在青州的七里街。回到七里街时，他们问我是谁家的孩子，我叫孟燕，是孟轲和赵小荣的独生女儿。孟燕是我来时见到大雁归巢给自己起的名字，不是什么地基，也没有封号，只有逃出升天的孟燕。番外宋景哥，我重生的时候连做了三日噩梦，梦见的皆是前世去给地基收尸的情形，七窍流血不止，浑身青紫。我抱起他的时候，他不知已经走了多久，身子已经僵了，纵是在敌国为质，也未曾受过这样的凌虐。我给地基立碑时，宋木慈那边出了新动静，他终于知道纵火的人不是地基，而是宣妃他自己。宣妃也不是真想把自己烧死，只是要做的惊天动地的来刺激宋木慈，同他过往割腕又跳池的手段一样。只是烈火不是说止就止的，变数一旦出现，人就永远留在了冷宫里。可到底宣妃动手前也是做过十足准备的，比如留下些指向地基的罪证，所以宋木慈在调查的时候才会理智尽失，把愤怒悉数泄在地基身上。如今如他所愿，地基终于被折磨死了，可偏偏真相也浮出来了。宋木慈知道自己错怪了人，便赶去水牢救人，最后只见到空荡荡的一处。我抱着骨灰盒子去见他，宋木慈看见我手中之物时，寂静要疯，你把它烧了。我冷冷地笑了笑，一字一句地同宋木慈描述地基死时的惨状。我最后问他，你来教教我，那副面目要如何清理才能妥善入关。宋木慈的神色逐渐变得漠然又麻木，浑身的气力好像被抽尽了。我没有罢休，他的吃食，他的熏香，通通被我做了文章，让他头疼难忍，噩梦连天，一步步地将他逼疯，他自然坐不稳那皇位了，于是由我来做。等我将宋木慈锁进牢笼，依旧执拗地问他，你是怎么下得了手的。宋木慈好似清醒了些，不是我命人放的蛇，是他们自作主张。他们为什么敢自作主张，是因为你三番四次被他动刑，自以为替宣妃报仇了，于是他越痛苦，你越畅快，所以底下的奴才才会绞尽脑汁地为你解忧，搜寻来最恶毒最凶狠的法子，乃是他的血肉。宋木慈听着缓缓闭上眼睛，没一会嘴里溢出了鲜血。太监去查看，说是咬舌自尽了，简单安置了吧。陛下，奴才斗胆说一句，这是您的，我的嫡亲兄长。可战败时我还只有十岁，我和一众皇子跪在一起，等着父皇选定质子人选。我悄悄问宋木慈，为何要选一个人去下国。宋木慈说做客。那就是去玩吗？宋木慈说是。我笑着问好玩吗？好玩。于是在太子向父皇提出送年纪小的过去，谅他们也不会妄想着挖出点什么正逆来的时候，父皇问我幺儿可愿意，我很坚定地点了头，国门一出便没有回头路了。我在那一刻突然懂事了，六年来看似是我装凶发狠的保护地基，实则他才是我全部的支撑。那时我便知道亲人为剩这一个了。我大概是有些喜欢地基的，重来一世时瞧着他因为宣妃与宋木慈亲近而吃醋，心里会有些难受，不过我觉得地基的性情变了些，不过这不重要，最要紧的是如何才能不重蹈覆辙，要么让地基逃出去，要么还是我杀了宋木慈。我两样都做了，我为地基做的最后一件事是放他离开，其实我很不舍得。在我亲自带病出征凯旋归来的那晚，举宫欢庆，庆功宴的后半程我离了席，本是要醒酒，却独自在废宫里又喝了一盅。心腹太监不知从哪里找来一个同地基长得有几分相像的女子，她满面不解，颤颤巍巍地同我推杯，三两杯下肚，我突然头疼得厉害，失了饮酒的兴致。回去吧，我说。那女子如蒙大赦，后来心腹朝我解释道，陛下没有比这更像的了。我摆了摆手说不必再送来了。我顿了顿问，他会知道我得胜班师的事吗？陛下天下皆知啊，那他可也会为我痛饮一杯吗？